趁媳妇吃饭时，我假装闹肚子，用音效朝媳妇不断放屁，看看她啥反应。你能不能注意点，让别人吃饭呐？烦死了！不好意思啊。不好意思，事少干行吗？又吃起来了。你中午吃啥了？我没事，你吃吧。哎，你中午到底吃啥了呀？我中午吃的包了萝卜馅儿的，可能是吃多了。你妈偷摸给你炒黄豆吃了吧？喵。不是媳妇儿，我真没有憋住啊。你能不能出去行不行？去那边。按着我走，我走。不是那啥，不是那啥出来了吧？啊？不是，我真没有憋住，我也不知道怎么回事，我这肚子还一个劲儿咕噜咕噜的呀。厕所，你能不能去厕所呀？我不用上厕所，我不想上厕所啊。去，饭完了再出来，赶紧的。好，我上厕所，你吃吧啊。哎呀，这回舒服多了，媳妇儿。确定放完了吗？我放完了，你吃吧。晚上来吃一口呗，老香了。哎呀，我不吃，我肚子本来都有点不得劲儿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不是你到底想干嘛呀？啊？不是媳妇儿，我是真没有憋住啊。你是不是故意的啊？我搁这吃饭呢，你在旁边噼里啪啦，你是不是攒了1年的屁，光等着我吃饭的时候在我跟前放啊？喵，不是故意的呀。跟那过年放炮似的啊！以后过年咱家不用买炮了呗，就把你牵出去，比别人家1000响的都带劲。我憋了点儿，媳妇儿，这回我肯定憋住。你给我憋住了啊！我憋住，我不影响你食欲啊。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你是不是窜了啊？是不是窜裤兜子里了啊？不是，媳妇儿，喵，我这放2个屁啊，这屁憋不住，你知道吧？都有个缝它都出来了。吃饭了，大哥，你一个人在这恶心我，你怎么回事啊？滚！你吃吧，我不放了。